我有一个愿望，想要更自由的生活，更深的爱情，更丰盛的未来。我们在心里一次次描绘那个画面，想象自己终于拥有它的样子。但在现实里，我们却总是离它一点距离。我曾经以为那是因为时机未到。我告诉自己，再等等吧，总有一天它会来。但等着等着，时间过去了，愿望却没有靠近。我开始怀疑，是不是哪里出了问题？直到有一天，我静静地坐在窗前，看着阳光洒进来，忽然听见内心一个轻轻的声音问我：如果他现在就来了，你真的敢接住他吗？那一刻，我的心震了一下，我才发现，我其实不是在等愿望来找我，而是在等一个我也敢靠近的版本。我想要它，但也害怕它真的发生；我渴望它，但也怀疑自己是否配的。我以为我在等它，其实是它在等我。很多时候，愿望的距离感来自我们自己设下的门槛。我们以为要先变得更完美、更强大、更有条件，才配得起它。我们不敢走近它，是因为我们还没全心允许自己成为那样的自己。那份不敢靠近的感觉，才是真正的卡点。我开始看见，那些我最渴望的，不是遥不可及，而是我一直没有勇气真正拥抱它的样子。我害怕拥有之后失去，害怕不被接纳，害怕改变，害怕面对未知。我以为我是在期待，却其实一直在退后。于是我开始练习靠近我的愿望，不是等它降临，而是自己先往前一步。我问自己，如果我已经配的，我会怎么走今天这一天？我不再等到一切完美才去行动，而是让自己活得像已经可以拥有它的人。那不是假装，而是一种能量对齐。是我愿意打开心，对自己说，你现在这样，就已经很好了。是我愿意看见那些我一直回避的恐惧，然后带着它们前进。是我愿意承认，我值得我想要的那一切。当我这样做的时候，那些愿望真的开始靠近了。不是奇迹，而是我终于不再是那个只能远远观望的版本。我让自己参与其中，我让自己成为那个故事里的人。我不再只是渴望，我开始选择。我们都在等一个自己也敢靠近的愿望。它不是还没到，而是我们还没靠近。它不是不属于我们，而是我们还没打开那扇门。而那扇门的钥匙就在我们的允许里。愿你不再只是等待愿望来找你，愿你开始问自己，我愿不愿意接住它的那个我，准备好了吗？愿你知道，真正的靠近不是机会的降临，而是你对自己的允许。因为我们都在等一个，也愿意迎接自己的愿望。我们都渴望一些什么？爱情的归属，金钱的自由，生命的方向感与稳定感。我们许愿，练习显化，阅读宇宙法则的每一个方法，只为了让那个渴望早一点实现。我也曾如此，把每一份渴望写下来，贴在墙上，每天凝视、感受、祈愿。我以为显化的关键在于不断提醒自己，我想要这个。我以为渴望的越强烈，结果就会越快到来。但后来我发现，那样的我其实一直很焦虑。焦虑它还没来，焦虑我还不够，焦虑万一来了又失去。那种焦虑把我困在还没有的能量里，让渴望从原本的希望变成了一种压力。我开始怀疑，是不是哪里做错了？我明明这么努力，为什么还没实现？
我开始质疑宇宙是不是没听见，还是我不够配的。那种对渴望的执着，反而让我离它越来越远。直到有一天，我听见心里一个很轻的声音说：你不是要放下渴望，而是学会与它和平共处。我忽然明白，原来问题不是渴望太多，而是我对渴望的态度决定了我的频率。渴望本身没有错，它是灵魂在说，那里有光，那里有你的可能性。但若我们让渴望变成了焦急、恐惧、匮乏的代名词，那我们发出去的讯号就是我还没有，我还不够，我很不安。我开始练习与渴望和平共处，不再每天检查它有没有实现，不再用它来评价自己是否成功。我学着对渴望说：谢谢你提醒我，我还有梦想。但就算你还没来，我也可以好好过今天。这样的练习让我开始松开，我开始能够一边拥有渴望，一边感受当下的满足，一边朝目标前进，一边允许过程中的不确定。我不再急着得到，而是开始成为。真正的显化不是把渴望推出去，要它赶快来，而是让自己成为可以与渴望共处的人。你不再依赖结果来证明自己，而是把自己活成那份愿望的容器。你越能安心地拥抱渴望，它越会自然靠近。我开始体会，那些最深的显化，往往都不是我最紧抓的那一个，而是我已经放松、相信，开始享受旅程时，它就轻轻地来到我面前，像是一直在等我松手的那一刻。因为宇宙只回应你准备好接住的那份能量。愿你不再抗拒渴望，也不再被它牵着走。愿你知道，渴望不是匮乏的证据，而是灵魂的方向感。愿你可以一边想要，一边不慌，一边前进，一边平静。因为真正的显化，是你开始与渴望和平共处的那一天。我曾经以为自信是一种外在表现，走路抬头挺胸，说话坚定清晰，在人群中侃侃而谈。我以为只要看起来足够肯定自己，就能真的相信自己。但后来我发现，真正的自信不在于声音有多大，而是在于心有多近。我见过许多人在众人面前闪闪发光，但夜深人静时却无声地怀疑自己。也见过那些沉默不语的人，他们的眼神里却有一种无法动摇的笃定。我开始明白，自信不是表演出来的，它不是你告诉全世界我可以，而是你在心里对自己说，没关系，我会慢慢来。它不是高声宣告，而是默默陪伴。不是要说服别人，而是你已经不需要说服任何人。我记得有一次，我站在一个重要的选择面前，朋友问我，你确定吗？你看起来没有很笃定。我笑着说，我知道我不确定外界怎么变化，但我知道我会走到底。那不是一种骄傲的姿态，而是一种对自己生命节奏的信任。自信不是你什么都知道，而是即使不知道，也不怕慢慢摸索。它不是你要证明什么，而是你知道你早已值得。它不是你永远不会怀疑，而是你在怀疑中仍然选择相信自己。那是一种柔软的力量，一种静静的坚定。我们太习惯以为要被看见才算自信，但其实真正的自信是你即使不被认同，也能温柔地站稳自己。你不再需要掌声来肯定，而是你自己就成为了自己的后盾。你不是没有脆弱，而是你学会不让脆弱变成你的阻碍。我开始练习这样的自信，在还没准备好时，
也允许自己慢慢来。在被质疑时，不急着反驳，而是问问自己，我想怎么走。在面对不确定时，不勉强决定，而是相信时间会给我答案。自信不是一种形象，而是一种状态。你可以沉默，你可以温柔，你可以慢热，可以退一步。但只要你没有怀疑自己的价值，你就是自信的。你不需要用力证明自己存在，因为你的存在本身就有意义。愿你开始放下看起来要自信的压力。愿你开始体会，其实我一直都可以相信自己的安定。愿你知道，那些你以为还不够的部分，正是你灵魂独特的光芒。因为自信不是大声说出来的，而是静静地相信着活出来的。我们都有愿望，大大小小的梦想，藏在心里某个角落，静静闪着光。也许是那份还没到来的爱情，也许是想实现的理想生活，又或许只是单纯希望每天醒来能更喜欢自己的模样。我们常常以为愿望越快实现越好，于是我们不断练习显化技巧，不断强化信念，甚至给宇宙设定期限。但在这样的想快一点拥有里，我们却往往忽略了一件事，愿望其实也需要一份深情的等待。我曾经不懂等待的意义，我觉得等待就是还没来，就是进度落后，就是哪里做得不够好。我把等待视为一种焦虑，一种惩罚，一种拖延的证明。直到有一天，我静静坐在阳光下，什么都不做，却忽然感觉到一种温柔。那一刻，我明白了，等待也可以是爱的一种形式，不是放弃，不是无能为力，而是一种愿意的存在。愿意每天用更好的状态迎接愿望，愿意让时间成为淬炼，愿意相信我渴望的也正在悄悄走向我。我们以为的等待是空白，是静止，但其实它是我们在能量上与愿望靠近的过程，是一点一点的调频，一层一层的打开，一步一步的成为那个能接住愿望的人。真正的等待是灵魂在说，我准备好了，请你温柔的来。就像春天从不会催促花开，阳光也不会在你焦急的时候多洒一点。一切都有自己的节奏，而我们要做的不是催促显化，而是成为那个相信、接纳、准备好的人。我开始学会把等待变成一场深情的仪式，每天早上对自己微笑，说谢谢你又走了一步。每天晚上对愿望轻声说，我知道你在路上，谢谢你慢慢来。这样的等待不再苦，而是充满爱。当我不再急着要它发生时，我反而开始感受到它正在靠近。不是因为我做得多完美，而是我选择温柔的相信。我不再用时间来衡量进度，而是用自己的状态来迎接变化。我学会了，在还没来的时候，也可以先活出那份感受。愿望不是一个结果，而是一段旅程的召唤。它要你不只期待结局，而是学会享受成为它的路上自己。你每一个深呼吸，每一份温柔，每一次愿意不放弃的当下，都在编织那个愿望降临的缘分与时间点。愿你愿意为每个愿望给出一份深情的等待，不是勉强自己耐心，而是从心底真正相信它值得你这样等待。愿你知道，那些还没发生的，不是因为不会发生，而是它正在用一种你看不见的方式慢慢靠近你。愿你在等待的时候越来越喜欢现在的自己。愿你知道，你的深情本身就是一种显化的魔法，因为每个愿望都值得一份深情的等待。
也值得一个相信它会到来的你。我认为自己总是差一点，差一点爱，差一点机会，差一点被看见。我把缺少当成了人生的底色，仿佛只要再努力一点，就能终于完整。于是我不停追赶，追更高的成就，更深的关系，更稳的未来。我不断前进，以为终点会给我安全感，但无论抵达哪里，心里总还是觉得不够。我以为那是现实的限制，但其实是我对自己的不信任。我从没质疑过这个世界会不给我，我质疑的是自己是否值得，是否能承接，是否会搞砸。直到有一天，我看着镜子里的自己，忽然想起童年时的样子，天真、闪亮，没有怀疑。那时候的我不懂什么叫做配不配，我只知道我想要的是可以拥有的。我才意识到，原来我从来没有真正贫乏过。缺的不是资源，不是机会，不是条件，缺的是我对自己的一份信任，是那种无需证明的笃定，我本来就可以。信任从来都不是因为外界证明了什么，而是你选择相信，即使看不到，也仍然愿意前进。不是因为你已经拥有一切才有底气，而是你知道，就算现在没有，也无损于你的价值。我开始慢慢松开那些匮乏的念头，我开始不再用成绩来衡量自己的存在，不再用回应的速度来判断自己的重要，不再因为生活的起伏就质疑自己是不是做错了什么。我学会回到当下，学会感受呼吸，感谢身体，聆听内在声音。我发现，越是回到这一刻，我就越能感受到内在的饱满。原来，我不是等丰盛降临，而是让自己重新对齐它。那是一种慢慢长出来的能量，不是轰轰烈烈，而是稳稳地包围着你。它让你在没有结果的时候也能安心，让你在面对未知时仍有勇气。当我开始相信自己值得，一切开始不同。机会开始靠近，人际开始柔和，生活也开始流动起来。不是因为我变得更强，而是我终于允许那些好事进来。我不再用我还不够挡住所有的可能性。我从没缺乏过，只是不知道怎么相信。现在的我愿意慢慢学，慢慢开，慢慢相信。相信自己本来就有，就够，就可以。相信宇宙从来没有关上门，只是我还没张开手。愿你也能看见，你不是不够，而是你还没看见自己早已完整。愿你知道，信任不是一瞬间的转念，而是一种每天的选择。愿你在每个想要否定自己的当下，轻轻地对自己说，我已经很好了。因为你从来没有缺乏，只是还没学会怎么相信。努力是我一直以来最熟悉的语言。从小到大，我都被教导，只要够努力，就可以成功。我深信不疑，也的确靠努力跨过了许多困难。但有一天，我忽然问自己，为什么我这么努力，还是这么累？那不是身体的疲惫，而是一种内在的消耗，像是在推动一扇不肯开的门，每一分用力都像是与自己对抗。我不明白，为什么别人看起来可以自在流动，而我却像是在与生命拔河。我开始反思，努力这件事，真的只是做得多就能换来结果吗？还是其实有一种不对平的努力，让我们越做越远？那是一种深层的不协调，不是不够好，而是方向与状态没有对上。直到有一天，我读到一句话，
当你对齐了频率，努力会变得自然。那句话像是一道光，照进了我一直在用力的心。我才开始明白，努力不是问题，问题是我是不是在正确的频率里努力。频率是你当下的状态，是一种你带着什么感觉在做事，是一种内在的品质。当你在焦虑、匮乏、怀疑中努力，那是用力的证明自己。但当你在喜悦、信任、热爱中努力，那是一种创造的延伸。我开始调整自己，不是一味推进，而是先停下来问，我现在的频率是什么？我发现很多时候，我的努力其实是在掩饰不安。我想快一点成功，快一点改变，只因为我不相信自己现在的样子也值得。于是我开始练习先回到稳定，先照顾情绪，回到身体，安住内在，让自己在信任与平静中出发，再去行动。那种时候的我，不但做得更快，还少了很多阻力。频率对了，努力就不会太费力，因为你不是在对抗，而是在对齐。你不再是在怀疑中推进，而是在肯定中展开。你做的每一件事都像是与宇宙合作，而不是独自扛着一切。有时候我们以为努力是越苦越真实，但真正有力量的努力是轻盈的、稳定的、有方向的。它不是没有挑战，而是你内在稳定到可以承接那个挑战。那种能量会让你感觉，虽然辛苦，但我喜欢我在做的事。我不再崇拜拼命，而是开始尊重节奏。我不再觉得一定要马上完成，而是学会信任过程本身的智慧。每一个稳定的脚步，每一个内在对齐的行动，都让我走得更远，也走得更轻。愿你也开始学会，不只是努力，而是先对齐频率再努力。愿你知道，调整自己的状态不是浪费时间，而是最深层的准备。愿你在每一次感到卡住的时候，不是更用力，而是更愿意回到内在。因为当你频率对了，努力从来就不会太费力。感谢你听完我的影片。如果你觉得影片有帮助到你，欢迎点赞并订阅我的频道，让我可以持续与你分享。也可以在评论中留下你的想法和经验，或是将影片分享给你的亲友。再次感谢你的收听，我们下次再见。